JBL TrueUp Pro 3延續上代智能充電盒設計，屏幕更加比上代大咗30%，機身體積就更細小更便攜。透過智能充電盒嘅屏幕，你可以無縫控制音樂播放、來電顯示以及媒體文件資訊等等。作為旗艦耳機，當然主打專業音效技術。TrueUp Pro 3係品牌首款配備混合雙驅動器系統嘅真無線藍牙耳機，相信高頻同低音嘅表現都唔錯，而且仲支援 LDAC 解碼，可以播放 Hi-Res 音樂，等你享受24bit 高解析度音訊。通話方面，耳機採用6個收音麥，配合 JBL Crystal 智能演算法，提升通話清晰度。大家又覺得呢隻新耳機點呢？更多新品資訊，即到有和 YOHO 網站睇下啦。就係有和，乜都有和。